先把这个按键把它取掉，用指甲来抠出来。取掉后，这个可能会报废，然后报废的话只能换，如果没报废还可以继续用。然后把这4个螺丝全部卸下来，这4个。啊？让他弄掉。这个。然后把这个螺丝放在一边，别把那个压坏。然后升头这边这些是有胶的，取出来的时候往这边取，那里12，从这里这样加这里18，弄出一条缝来，然后用手指甲抠这里，用力抠它。这边都取出来了，然后这样往前面一拉出来。这边是有那个卡扣的，然后这边是没有的。抹胶，白色胶，白色胶在那里啊？现在就是首先把这个排线先把它拔掉，把排线把它去掉，这样。然后再把这4个螺丝拆下来。哎，这台也开不了机啊！他们过来了，我操！有个什么问题？先问你先不要说话。又少一台。啊，把这4个螺丝拆了以后，往这样取，这样能取出来。这样就看到电池了，然后把电池从这里，这有个胶的，这个胶，用一个镊子来把它抠出来。这样就把电池取出来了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取出来以后，把电池换上来。好，这个先停止。